日前，张柏芝以足深秋写真释出，她身穿桃红色西服套装，明艳动人，搭配长卷发，酷飒有型，优雅气质尽显，演绎靓丽深秋风尚。桃红色西装干练又精致，张柏芝不仅长相貌美，衣品也非常可圈可点。这次她身穿桃红色西装出镜，太有大女人风韵。桃红色属于粉色的一种，饱和度比较高，但是带了几分眉调，让她的装扮更加的惊艳。洋式风的西装在款式的搭配上就是西装衬衣的组合，搭配白色衬衣露出锁骨和脖颈线条，这样的层次感展现会让西装的亮色搭配更有看点和高级感。桃红色西装酷飒有型，利落剪裁更显曼妙好身材，黑长直披肩长发驻足深秋，或温婉回眸，或眺望远方，全是专属自己的优雅腔调，置身秋日氛围里，高级又有质感。简略的版型让它看起来又精悍又知性，很有高档感。喜欢就订阅呗。